像亮部的一些地方，其实它都偏向一点这种蓝紫色的。那里边的话给它有点儿，我是用的淡紫和湖蓝颜色，很少很少啊。那中间这一块的话，纯度该高的，就像你看的话非常明显，这块的话偏向红，这块的话偏向的是黄啊，黄颜色也是变化，这块纯度要低，你看这些地方的话纯度要高。但这个高光的话大家可以不着急点，有时候的话我这一块的话不点，有时候你看不出这大的效果，所以一点你看质感是不是一下就能出来，你看哪儿该亮哪儿该暗，还有过度的地方给它过度开。绿颜色里边的话加红，首先的话先把颜色给它深下去，